每三年两次的花莲石雕艺术营人才培训在今年7月中开课，而11月举行结业式暨成果展开幕。9位学员经过6堂课洗礼以及2个月的沉淀创作，以回礼为题，打造出他们心中给花莲的礼物。而即日起，在席滨行旅展出到11月27号，也欢迎大家前往观赏欣赏。 每三年两次的花莲石雕艺术营人才培训是7年创作者学习石雕的路径。今年第6届除了延续花莲石雕人才蓬勃发展，更期盼带领学员开启石雕创作的新毅力。今年7月中开课，经过6堂课洗礼和2个月沉淀创作，日前举行人才培训结业式暨成果展开幕。因为这个产业真的不是只有单指艺术家一个人可以做的事情，我们可以看得到有产业石材厂。 然后我们又可以看到我们策划单位，然后也看到艺术家他用这块土地的特色去刻的作品，可是这刻作品他又扣到给花莲的一个礼物。刚才其实这位走进来的时候，我先看了我们的作品。其实，在今天我们看到的作品里面，有一些都是属于比较设计性的，而且可以让人眼睛一亮。那有一些也是属于我们。 我们推动了大型的石雕艺术作品，让每一种都有每一种非常不同的美。今年首次从6大面向石材选料，极具设备与加工、公共艺术与建案作品、品牌设计、展览规划与艺廊经济、行销宣传等课程，邀请县内外专业老师传授讲课。课程期间，更吸引学员决定前来花莲居住。而即日起至11月27日，在席滨行旅展出成果作品回礼，将花莲带给他们的感动、他们想给花莲的感动，创作成给花莲的一份礼物。期盼花莲石雕艺术产业能蓬勃兴盛，永续传承。记者蒋邦彦，花莲市报道。